这样录视频怎么样？我觉得这么录挂脸的人应该不多。然后我尝试一下，你们感觉一下，评论区告诉我啊。拜拜，后面的就不录了。刚才那一步我们是给他刮胡子，把胡子修干净之后，我们就开始修面了。修面的话，主要就是修脸上的脏东西了。脸上脏东西其实挺多的。现在我第一遍给它刮完了，我们接下来就修，把它的胡茬、胡须给它修没了。
脸上的一些灰尘一起就给修。刚才那一步我们是给它刮胡子，把胡子修干净之后，我们就开始修面了。修面的话，主要就是修脸上的脏东西了。脸上脏东西其实挺多的。好，我们看一下，这个是刚才胡子，看，这个是脸上的脏东西。至于是什么东西，你们自己猜一下。我们现在看脸上，刚才刮的是这一节，对吧？我们现在来看这边，看现在都是干净的啊。它这前2天长了个痘痘，今天给挤了，所以变成这样。
北京这边的天气很干燥，所以我在修的时候，正常我是用那个肉喷的，就那个加的那个喷的水那个，它是有温度的。但是现在我为了录视频，让你们听的那个声音更好听一点嘛，因为那个它会有烧水的声音，所以我今天就用湿的擦脸巾代替，就让他的脸保持一个潮湿吧，因为这些脏东西刮不下来。再一个就是刮完容易皮肤不舒服，但是皮肤一直是一个湿润的状态，就不会有这种感觉，并且可以把脏东西清理下来。好，我们现在来看一下啊，这个是脖子上的，这是脸上的，尽量多擦几下。正常有那个肉喷就没有这个擦的啊。今天为了录视频，所以就用这个代替吧。这个一会儿刮完了，让他自己看，他都会觉得很震撼。这脸这么脏的吗？看，反正在我这里，我觉得干什么事情都不要着急，着急了其实就干不好。再一个着急了也不舒服。如果我不是在录视频跟你们说话，他就很快就会有一种想睡觉的感觉了，因为你的手法特别慢，特别温柔，他会有一种特别放松的感觉。感觉这里干了，再给它擦一下。就是我们永远要考虑到，刮完之后皮肤不能有任何不舒服的感觉，并且还能把脏东西清理下来。他已经又睡着了，我们来看一下这张纸，看啊，我们先叠起来吧，看啊，看，这是脸上的。我们现在来给他刮一下额头啊，一般额头上会比脸上的要少一些。你们一会儿看视频，到时候打出来啊，就是大家喜不喜欢这种刮脸，带讲解的刮脸，跟采耳就有一点类似了，这样子代入感会不会还不错？如果觉得还可以的话，我以后就刮脸跟那个采耳一样，可以带讲解。对吧？我觉得全网像我这样录这个视频这样的应该不多吧。
大家平时看我采耳的视频比我多，其实我刮的脸，线下刮脸的客户好评率也非常高的。我们来看一下，这是额头上的，看额头上还这么大坨。那我们现在给他修鼻子啊。其实你们看视频看不出来，但是实际上从现场来看，他现在整张脸就特别的皮肤是那种，就跟咱们看婴儿的那种脸色一样，它是亮的透的，就是整个皮肤是透亮的。差不多我的脸，它就识别不了黑的，我得把我脸拿进来。鼻子上也有少量的。我们现在给他刮耳朵，但是他好像已经睡着了，所以这个时候就一定要动作很温柔很慢。耳朵我们就不擦了。我把门关了，要不然音乐的声音太吵了。我们现在刮这边这个耳朵了。大家觉得这种视频怎么样？我也是第一次录啊，看看你们的反应。
我一般这么刮脸的话，就是10个人，差不多有8个人最后会睡着了，像他已经睡着了。他已经睡着了，你们觉得这样录视频怎么样？我觉得这么录刮脸的人应该不多，然后我尝试一下，你们感觉一下，评论区告诉我